现在买车的人越来越多了，而关注车的重点大多在于油耗上，因为现在的汽油价格不断的上调，油耗大可能每个月有很大一笔支出都会在汽油上面。而现在夏天到了，大家的命相信都和小编一样都是空调给的，但是很多有车的小伙伴都会遇到这样的问题，为什么空调都开到最大了反而还是特别热，尤其是刚进车的时候，车子就像是一个蒸笼一样，开了空调都不管用。而且大家也知道，汽车的空调其实是和油耗相挂钩的，如果空调开得太大，油耗就会增加不少，但是不开那么大又没什么效果，这到底该怎么办呢？难道说真的没有办法让空调既凉快又省油吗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研究研究到底有没有两全的方法。其实还真的有这样的一个办法，既可以做到空调凉快，也可以做到省油。如果大家去看看老司机开车，大家就会发现他的空调开法和我们完全不同。对于老司机来说，在刚进车子的时候不会像大家一样立马开启空调来制冷，他反而会把窗户打开吹一口空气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其实这是为了让车内的有毒气体排放出去。很多小伙伴会很迷茫，汽车里面为什么会有有毒气体呢？其实大家的皮质车座椅以及大家习惯性的在车内放的香水瓶，在经历了太阳的暴晒后都会产生有毒气体，所以老司机们进入车内后都会打开窗户吹口风，一是为了排放有毒气体，二是为了让车内的气温迅速降下来。如果等到车内的气温已经与外面差不多的时候再打开空调，这个时候不需要将冷气开到最大，也可以有非常好的制冷效果。